前面有光，那是谁？有野人！藏在天坑下的猿人老巢，你见过吗？看那个上面，大家看这个上面。这里是云南临沧与缅北交界的大山之中。同时路，巨型深渊从未有活人涉足，坑口五彩迷雾，令人望而却步。为了揭开当地牲畜消失之谜，我们神降200多米抵达深渊底部，竟发现类似人为痕迹。小大猛，你快来！咱们在这里发现了朱砂，存在自然界的朱砂。巨大的头骨化石难道是史前野人存在的证据？接下来开始今天的野人坑无删减探秘之旅。钻石。据当地老乡所说，这个下面曾经是滚了几头流下去，最后没有爬上来。下面有人吗？没有啊，因为这个周边没有布绳索。我们同时路有。足足的7秒钟，大家可以通过这个石头落地的时间来测算一下这个巨源天坑的深度啊。在这里我就不列公式了，大家自己去了解一下。今天的开线先锋是户外小蚱蜢。废话不多说，我们马上进行安全下降。安全的抵达了第2平台，这时候小蚱蜢还在继续开线。从它的后面呢，就是一个垂直的大悬空下去，非常的深邃哈。小蚱蜢在这里找了一根非常巨大的树作为自然锚点，我们准备从这个侧面对这个天坑进行包抄。这个巨源有可能就是像我这样吊起，从那个树上一蹦一蹦就蹦上来了。对啊，它还没有安全绳的辅助。对，它肯定会荡，对不对？对，然后就抓我这根就蹦上去抓牛。在我手指这个方向有一个巨大的洞口，这个下面呢是一个河滩。现在小蚱蜢还在继续开线。现在我们挂到了安全保护绳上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坑底呢，有接近2亩地这样大的一个面积。我们接下来呢，要再次经历70米的绳降，就可以抵达。这个天坑呢，它的总深度差不多是210米左右。现在我们要从这里进行安全下降。巨源天坑的底部，继续开干吧，兄弟们！下降啊，我已成功抵达这个巨源天坑的底部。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天坑呢，它是非常的干净，下面一点生活垃圾都没有。可以看出这里的人啊，还是非常的爱护环境的。咱们看一下这个坑底呢，植被非常茂盛，差不多有1-2亩地。然后这边出现了几个洞口啊，原来右手边也是有一个洞口的。现在先锋小蚱蜢在前面探路，我们这时候等火妹儿下降到底部了，我们就可以向前探索了。快看，我发现了什么？居然在这个巨源天坑的底部发现了水杉漆的存在，这个我还是第一次在这个现实生活中看到这种植物，太难得了，这我还是第一次见。但这个是保护植物啊，咱们就仔细的拍一下，然后不要去动它，太难得了，太难得了。那么前面还会有什么样惊奇的发现呢？咱们继续前进。完全没破坏的天坑是多美呀，一点生活垃圾都没有，包括这些消水的河道，太美了。这是一个不为外人所知的人间净土啊！这还有台阶，真的，我在这边也发现有。我原来以为这个下面从来没有人来过，想不到这下面居然有造新土的痕迹。古人是怎么下到这个天坑里面来的？真的是不得而知。这边又发现了一种特别少见的植物，这应该是一种
兰科的植物。每次看到这种植物呢，我都会仔细的拍摄，因为我们不知道它是不是一个从来没有问世的新物种。这个我还不太认识啊，看着像一种特别名贵的兰草。这里也有，非常少见。现在我们进洞看一下。这里居然发现了硝坑，能想象吗？这里面曾经有人熬硝，这样一眼望过去，洞道深不可测，非常的幽深。洞道上面呢有这个白色的真菌附着，看起来像星辰大海。这边出现了一个沉积土堆积的区域，但是从这个地上龟裂的痕迹来看，应该是很多年前，差不多20-30年前发生过的洪水。我们行走的这片区域呢，是一个岩石坍塌区，这个洞道还在发育当中。这里出现了天星桥，看这个山体是典型的一个石灰岩的构造，这个上面有长期水溶形成的这种千奇百怪的洞穴奇景。你们说我们穿越这个洞道会不会遇到一座地下古城呢？有雪珠啊，这个上面钟乳石漆，好漂亮啊！前面有光，有野人！有可能是猴子的，这个不能确定啊。有可能当时这个偷他们这个牛啊、羊子啊，就是这个动物。我们刚刚在这里发现了非常奇特的一个动物头骨，这个难道就是传说中的史前巨猿吗？会不会说老乡所说的偷他们牛啊、羊的那个东西？有可能啊，我轻轻的拿一下，真的像猿人哈，就像老乡他说会上去抓牛抓羊的，有可能就是这种生物。看起来有点像猴子，但是大家看这个比例，这比猴子要大的太多了，基本上2-3倍大。我们决定继续向洞道深处进行探索，看看还会有哪些惊奇的发现。洞顶这些石头上面有这个血红色的痕迹，哇，什么样的史前美景！朱砂，朱砂，啥？朱砂，朱砂！快看！我靠！存在自然界的朱砂，而且还是它这属于矿石，现在。是啊，看一下这里面多不多？好像并不多诶，在这个乱石区里面。这里面，这些石头里面，这个都应该是的。在这里面大家看，都是红色。对，就是那一块是最红的哈。对。再感觉一下。它这里面还有很多找的话，应该是可以找的。看到了吗？有地方你走吧。继续前进，继续探索。看火门前面那个石头，就像一个人，一个小孩子。大地之子，很像哈。那个是龙里大草原，那个大地之子，非常相似。还有点像那个胡巴那个电影里面，有点像，有一个那个形象哈，是，太像了，但走近了就没那么像了。对，你要走远一点。哎呀，这个地方都在上面的石头，就像一个头。这个有变化。后面有很大流水声了。小蚱蜢前面出现了一个寿星鸟的头部，哎，又有点像那个毒液。很像毒液。毒液的原型就是在这里取的景吧。可以看到这个前面洞腔依然是很深邃，而且这个洞腔特别大，大到要10万流米以上才可以将它打亮。
在这里发现了骨头，已经石化了。骨头？对，这是牛的骨头还是马的骨头？什么的骨头？应该是牛骨还是马骨头？哇，来看，看我们前面那个方向，有点可怕嘞，就像一个人。相机一直照不到，就像一个人望着我们一样。那个阴影当中啊，能看到吗？在那个方向哈，注意看哈，看到没？像很大一个人，戴着一个大帽子，还有眼睛盯着我们一样。我这时候能够感觉到你们在嫉妒我，嫉妒我能够身临其境，处于这种旷世美景当中，是不是？是不是在嫉妒我？太美了吧！哇，看那个上面，大家看这个上面，哇，天哪，这真的是犬牙交错的这种石钟乳。它为什么都是一个方向往外斜着的呢？就像海带一样，这也太神奇了吧！这我第一次见哈。不过我第一次见的话，相信你们也没见过。这儿还发现了有这个嵌在钟乳石里面完全被钙化了的骨头，这有一根，这里有血珠。你看到吗？这个上面还是这个太难得了，兄弟们，这真的是哇！这就是传说中的龙纹吧？亮闪闪的，晶莹剔透。难道龙的传说是真的？现在我们继续向洞道深处前进。哦，好漂亮哦！湛蓝湛蓝的。里面连红点齿蝉的幼体都没看到，这里过不去，看这里能不能爬到这个上面的大洞腔里面去。我们从这里徒手上去试一下。好，没事，你一直爬，一直爬，爬上去为止。可以了。来到了这个蝶潭的上游，好深邃的洞厅啊！这个大厅里面呢，就是血珠非常的多，随着水流向上游前进。这个石头上面出现了一些非常好看的花纹。我们称它为云形纹，上面差不多有7、8米高。看我们踩过的这个水，连浑浊都不会变色。你可以继续前进，行走在这个上古的裂缝当中，有一种恍若隔世的感觉。有感觉，这似乎不是人间的景致。大自然可好神奇。现在跟队友他们走散了。
漂亮。看到了小帐篷。有个什么？哇，这他妈这身子好大呀！哇，那是什么？哇，这个石泥子，这太美了吧！哇靠，看，我靠，这个石泥子，我操，这么大！哇塞，这带不出去啊！带不出去，带不出去。这要能带出去的话，太美了。轻轻的放在那里。由于我们现在是在一个200多米的天坑底部啊，发现了这个石头。所以再漂亮的石头我们也带不走。多漂亮！你看，随便拿一个出来，看呀。哇，像一个脚蹼啊！你手捏到那里像个脚蹼，就像我们潜水用的那个。这个特别像一个鱼哈，看这个它是一个小山。特别好看。对，这有点意思。结束了，看看，这里变成了伏流。哇，下面有红莲紫蝉。咱们走到这里呢，就是一个出水洞，旁边没有可以继续深入的洞道了，所有的洞道呢全部都沉到了水下，所以说无法前进半步了。发生了有很多我从未见过的洞穴奇美的景色。那这时候我们决定原路返回。现在是晚上6点，我们已经来到了下降点。那本期视频呢，我们就拍摄到这里，感谢大家观看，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湘鄂交界处发现超深竖井，什么？这是丢下无数生灵的杂瓯坛子。我个头的都选人下去的，我听他们闹有么个说的嘞？他们当时丢是丢的活人下去的，还是啥子在丢的？你啥子丢下去的？据五峰南河村民介绍，这是封建时期的刑场，坑底尸骨成山，没人敢靠近此处。当我们放绳下降300米时，依然没有落脚之地。黑暗深渊究竟通向哪里呢？后面是来了好多村民了，因为他们也很好奇，这下面究竟丢了多少人下去。在当地村民的陪同下，已经来到了这个杂瓯坛子的坑口啊。可以看到，这是一个无底黑洞。刚刚向阳用石头测试了一下，这个深度我们预估超过了400米。这时候呢，我们准备工具开线布绳。我的个天！我们可不告他回客。现在向阳已经开了100多米，我们准备开始给他送绳子。黄金呐，没想到都要分钱的。好，等会儿把叶帆准备起，我们起来分宝贝啊。这个杂瓯坛子是一个垂直向下的黑洞，这是做好了安全保护的，大家千万不要模仿。开干了，这里下去是一个垂直的大悬空。据说在古往今来呢，有很多的人就是从这个地方这样一直丢下去，然后这个下面极有可能是一个尸骨成堆的地方。不见其人，只闻其声。我们从那个位置降下来，这时候追上了开线先锋向阳，然后我们丢个石头，1、2、3。哎，声音从后面传出来了，我们下面是空的。对，刚刚声音这边也传了一声过来了。丢个小的。哇！我挡不住了，我挡不住了。往前面一点。我们现在站的位置应该是被一个大石头
大石头给塞住了，然后是一个巨大的裂缝，所以我们决定还是从这边大洞口开始下降，因为这边下不去。继续向下开线，我们要从这个大一点的这个洞口先下去。哇塞！他在这个平台这里留了250米的绳索，然后我带了150米的绳索，继续向先锋靠近。先锋150米的已经用完了，然后我们继续下降。这个平台极有可能是当初落人的那个平台，但是因为太过陡峭，可能那个剩下的骨头全部都坠入了这个深渊。越来越窄，继续下降。这是200米的哈，200米的已经全部完结。现在小杨，你在哪里？看一下，直筒筒下去，继续下降。这下面又是个黑洞啊！这2个黑洞啊！你往下照一下，我看那，你看，哇，难以保持平衡呐！我的个妈耶，还深得很哦，深得很哦。刚刚我们用这个树根下去测试了一下，发现这下面应该是连通的，因为声音是从2个气孔穿上来的。这时候我们决定先走右边了，因为大家知道老规矩，先走右边。我们这时候把这150米的绳索继续传递给向阳。实际上我们这还是挺辛苦的哈，觉得全身上上下下多少装备啊！你看这下面就是个无底洞，不知道有多深，看不到了。那是阿志的灯光，他现在距离我差不多在180米的垂直高度。现在向阳还在继续开线，我已经来到了这个底部的平台，没有看到这个骨头的痕迹，没有看到骨头的痕迹。要继续向下开线，这是呈螺旋下降的一个水溶型竖井。这里250米的绳索已经完结，现在向阳还在开线，这又是一个黑洞啊！继续上第300米的绳子，这里看不到阿志了。看这个水流滴下来的位置，这边发现了一个水冲石的石英岩，这个可不是滨州石啊，里面有类似积血石的痕迹。然后这里下去依然是没有平台，如果是当初牵了人下来的话，这里是完全兜不住的，所以我们只能到这个竖井的最深处，一个椭圆形的这样的平台，那种地方才能够看到他们的遗骸，看到一些历史的踪迹。我们只能继续下降，经过2次排险下来的这个枯树兜子哈，已经全部摔成了碎片。这个是会分解的哈，对生态没有影响。现在能看到向阳了，这应该是它下面的第一个漏斗形的平台。我们要仔细检查一下，你再能让你看一下下面有没有骨头什么的。啊，这是一个远古的大裂缝。有吗？你拍下来看，这是一个通天竖井啊！通天竖井。好，我们继续下降。小伟，这里有天盖。什么？头盖骨。有头盖骨。对。第一个漏斗形平台，终于是发现了有骨头，这也就印证了当地的这个传说，所言非虚啊。我们去看一下，可能我不能拍出来，但是我会以照片的形式记录。经过了320米的绳降，现在我们来到了它的这个平台啊，可以看到这根大漆树钩子砸碎了，然后前面是怎样的环境呢？看一下，
哇，通天大竖井，好高啊！天哪！320米的竖井底部，下面果然是发现了有一些东西啊。这里，这边有一道底部，现在这个太高了，你看到了没有？我看到了。目前只发现一块，这里还发现了一只金蟾蟾蜍，这个我觉得要把它带出去，不然的话它在下面要饿死。哦，你个天嘞！看这边，好多呀！这就是大竖井的底部，就是这种景象。再看一下天上，哦，打不了。竖井的另一头哈，就是一个小裂缝，人进不去了。这里有一块哈，这边也有一块，已经完全石化了。在这个角落里面还有一个裂缝，但是人进不去。这是它的小水，这个上面也走不通了，盲洞。澡坛子天坑，肋骨。哎，妈呀，这石头下面估计多得不得了。看来传说所言非虚。哎，这里我看到了，我就是没看到狗头金。我们动不动在洞里面能发现金子，我这没看到。但这里还发现有这个被烧的板材，就是那个木板被烧过的。坑底的面积差不多有40来个平方码。在这个320米的竖井底部，我们确实是发现了一些骨头。这时候我们就准备原路返回，收好东西，我们开始原路返回了。那本期视频呢，我们就拍到这里了，感谢大家观看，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拜拜，兄弟们。